朋友们，大家好！今天修台冰箱，客户说是这台冰箱在使用的时候，然后就不制冷了。我检查以后发现是漏氟了。知道漏氟以后，我们还得需要仔细再检查一下，看它是高压漏还是低压漏。我们先给低压检测一下，如果低压不漏的情况下，那就是高压漏了。检测低压的话，我们从这个干燥过滤器下端这儿，我们给它剪断，剪断以后，在这儿给它焊死。焊死以后，然后我们把这个粗的压缩机上粗的这个回气管这端接一个压力表，我们在这儿打压。这个冰箱这儿有一个电磁阀，这个电磁阀是一个粗管进去，3个毛细管出来，这3个毛细管分别接在冰箱的冷藏室、变温室和冷冻室。我们先大概的检查一下，看看是不是低压漏。如果是低压漏的情况下，我们再分步一个个的检查，看到底是哪儿出现问题。我们给这个低压打一个压力，打了一个压力之后，我就出去干活去了。然后客户需要我去上门修电视，我去上个门。等我1个多小时回来以后，我发现这个压力已经掉了2个压力，它变成0.8了，这是属于是内漏了这个。然后我把内部的空气都给它放掉了。我们看一下这个冰箱，它是一个3开门的。这个冰箱它外边有一个显示屏，打开这个冰箱的冷藏室，我们发现问题了。我们仔细看一下冰箱后边这部分，这儿已经鼓包了，看一下从这儿也能看出来，这儿有褶皱，这儿鼓包了。从这儿我们就可以判断出来是这个冷藏室后面的低压管它是漏了，它漏了以后，然后空气把这个给顶过来了，所以它就鼓包了。我们就需要把它开背，把冰箱放倒，用切割机把这个铁皮给它切下来，然后转开它，查一下它的漏点具体在哪儿。我们先把冷藏室这个泡沫都给它抠下来，然后给这个低压管给它用压力表再给它打上压力，然后我们在这个加上水的这一块找漏点，漏点就在这个位置，已经找到了。我们看一下这个漏点就在这儿。这个铝管这儿有个砂眼，我们从这个把这个管给它截断，然后从接一节焊接好就可以了，然后再加上氟。好了，这个漏点找的话也非常容易。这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